蒸汽升腾，将阿勇笼罩在雪白的空气中。他拿着一个纳米电池，脸上是高度专注的表情。你看，电力，它需要外面冷，里面热，这样电荷才能涌动。阿勇严肃地解释道。永菜睁大了眼睛，爸，这是你发明的吗？阿勇狡黠地笑了笑，一部分吧，另一部分不能说，说了我就要被告了。声音砰的一声，阿勇把纳米电池扔进雪地里，他滑稽的嘶嘶作响，怒气冲冲。他把另一端浸入温泉中，导致它剧烈的冒泡和翻滚。永在看着，眼睛里充满了惊奇。哇，电池在喝汤吗？阿勇笑着解释说，越喝越热，外面就越冷，充电就越快。企鹅厨师漫不经心地说，这对我来说就像洗澡一样。蒸汽在他们周围升腾，科技与自然的奇异融合。蒸汽在鱼菜周围缭绕，他在温泉中询问阿勇，探寻隐藏真相的核心。那么，它背后的真正原理是什么？鱼彩问道，他的目光穿过升腾的雾气，炯炯有神。阿勇转过身，眼中闪烁着顽皮的光芒，他直视着镜头，这就是我所能说的。阿勇说，暗示着更大的秘密，这不再是免费的电力，而是防御技术。海宝带着会意的微笑看着，懂的人就懂了，不懂的人会觉得他胡说八道。阳光透过温泉旅馆的窗户倾泻而下，照亮了宁静的冬日景象。阿勇的笑容暗示着深不可测，一个隐藏在白昼宁静中的谜团。旁白：话外音，这世上的某些事情，能说出来的叫技巧，说不出来的才是真本事。他的微笑挥之不去，无声地证明了他所拥有的未言明的掌控力。